有民众结合日本文化自制干燥花，加上日本柱连绳，成为精致装饰，也有祈福意义。到了，除了春联以及红包可以增添喜气以外，还可以结合永生花做像这样的吊饰以及头上的法式来增添气氛，成为现代新潮流。各种颜色花朵加上喜庆字样点缀，再由拥有祈福之意的日本柱连绳串起来，像这样的吊饰别有一番风味，而且挂在墙壁上同样很有年味。柱连绳主要除了是一种过年的时候去挂以外，不好的运啊节节有一点区分，是在台湾嘛，不需要说拿到神社去，我们可以一直挂。庆新年布置家里不再只需要大红大紫，随着时代越来越多元，结合日本文化制作精致小物，甚至是法式画作，不需要花大把钞票，在家自己 DIY 就能拥有。如果家中刚好有花，使用干燥沙放入微波炉微波，用不到几分钟时间。没错，出炉后一秒就能拥有干燥花朵。除此之外，这底座以及吊饰核心更是特别，采用晒干的丝瓜取代一般的海绵，生活中同样随手可得。尝试做成永生的丝瓜哦，水果的颜色也是可以去取代环保的药水。这系列日系高质感庆新年小物，通通标榜环保材质，不少民众也纷纷爱上像这样不同以往的庆新年布置方式。装饰自己家里之外，然后也会配合节庆用。永生花去创作，民众自己动手做，做出心得再加以变化。趁着这回年节换换口味，年节中日庆年小物不止创新美观，祈福双倍，更是别具意义。记者陈明准柯承浩，高雄采访报道。